原来大哥擎天柱也有遗憾。如果说铁皮的死是观众们心中的意难平，那么艾丽塔的逝去则是大哥心中永远的伤痕。在至今数百万年前的赛博坦上，擎天柱曾经有过一位红颜知己，她就是女性汽车人领袖艾丽塔。与圣母星大柱子不同的是，艾丽塔不仅勇敢机智，在她美丽温柔的外表之下，同时还兼具优秀的领导才能。公元400万年前，经过连年内战，赛博坦能源也到了油尽灯枯之际。为了寻找丢失多年的赛博坦至宝火种源，擎天柱决心率领汽车人前往浩瀚宇宙。就在众人准备出发之际，艾丽塔却毅然决然选择留下断后。她要带领留守的汽车人共同对抗霸天虎。尽管心中万般不舍，但大柱子还是决定尊重她的选择。自此，这对情侣便天各一方。在漫长的时光里，艾丽塔始终秉承着大哥仁慈的治国理念。然而，随着赛博坦能源彻底枯竭，姗姗来迟的擎天柱只看到一片断壁残垣，而艾丽塔更是早已逝去多时。这对长达几百万年从未相见的情侣就此永别，实在令人惋惜不已。Alita, forgive me. It was my fault. It was the only choice, and no one else could make it. Thank you. I will always love you. Orion.